来，今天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大家伙的发动机日响。知道。听到没有？这个日响严重不？像这款发动机也是有一个通病。 像 F150啊、猛禽啊，也是搭载同款发动机。到了一定的公里数，它就链能容易出现异响，链能那边损坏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打开来看一下我们的判断对不对，会不会翻车。费油的一天又开始了。 现在整个发动机正式盖就拆开了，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发动机的 VVT 轮，也就是链能，导致异响的原因也就是它了。异响的时候，特别是缸阻力的声音特别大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拆下来，分解开来看一下是什么原因导致的。 导致异响的罪魁祸首就是这个了。现在我就把它打开看一下是什么东西坏了。现在我们这个链能就打开了，导致它异响的原因呢就在这里，就是定位销这个位置磨损过度，这里都磨成椭圆的了，磨损过度以后卡不住，导致泄压，然后就产生异响。因为考虑到这每个链能都有不同程度的磨损。 所以，给客户的建议就是更换4个这个改进版的新号码的链能。现在就把拆下来这些零部件清洗干净，就可以开始组装了。现在所有的零部件都清洗干净了，一共也就这么点东西，现在可以开始安装了。 安装链能的时候需要注意，这个 I 为进气 ，E 为排气。安装的时候要注意，它是有定位销的，对准才装得到位。链条2根都是一样的，不分左右。装的时候记得把有丝连接装朝外面就可以了，因为要靠它来对正时。正时点就是进气的 I。 这个箭头对准这个点，对准有丝链接；排气的E，这个箭头对准这个点，对这个有丝链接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，2个有丝链接的中间对准这个点起轴位置。凸轮轴也是一样，排气凸轮轴E，箭头点对有丝链接；进气 I， 箭头点对有丝链接。 紧完螺丝以后，在固定位置打个点，方便等一下检查。然后把它转在刚才画的点上，转到位置以后，再检查一下刚才打的点，凸轮轴位置、起轴位置正了没有？因为看链条的话，链条要转很多圈以后才转得回来。 那个比较麻烦，打个点很好搞。如果有专用工具的话，卡上去比较好看一点，但是没有的话也是完全不影响的。只是套链条的时候稍微麻烦那么一点。
现在这个林肯发动机也是装配完成了，启动了，给你们看一下问题解决了没有。走。现在这个声音的话就很正常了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其他的噪音了。现在把它整体清洗一下就可以交车了。这台车到这里就维修完成了，可以出院了。